这个部分，考试不考啊，考试不考，但是其实还蛮重要的啊。这个反正以后一定会用得到了啊。我们要谈的叫做韩式的东西哈，韩式的东西怎么有点热 ？OK， 韩式这种东西，其实你记不记得我们写一个组成式？那个组成式一定有一个什么东西，叫做什么？你们组成式一定有一个名称叫什么？并肩哦，来，戴伊里，组成是通常一定会有一个东西叫什么？组成是没有什么东西，一定会有一个什么？你写第一行组成是，当然不是第一行啦，就是程式的最主要的本体一定会先写一个什么？除了 include 之外 ，include 的下一行是什么？对啊 ，main 嘛，那个 main 是什么 ？main 你前面有没有加一个叫什么 ？int 对不对？然后呢 ，main 里面括弧什么 ？void， 然后呢，再一个什么大括弧嘛，然后程式的最尾巴是不是有一个跟它对应的一个大括弧？哦，那个叫做主程式，对不对？那个其实主程式就是一个函式啊，它是这样的写法就是一个函式，只不过它因为这是最主要的，所以我们就把它叫主程式哈。但其实主程式本身就是一个函式啊，就是一个函式的写法，所以你大概已经就知道函式的写法是什么，它会有一个函式的名称。那主程式的函式名称就是什么？就是 main， 对不对？就是主要的嘛，哈 main。然后呢，前面要加一个什么？前面加一个 int， 代表这是一个什么？型别啊、哦，这个函式的型别。型别知道意思吧？啊、哦，就是像变数是什么型别一样，函式它也会有型别啊、哦。然后括弧里面呢，当然是代表它要传的一些资料了哈。哦那但是主程式它没有要传什么资料，所以它是空的啊、哦。那既然是空的呢，所以把它叫做什么？写成 void 啊、哦、，void 就是空的啊、哦，没有东西。然后呢，要记得用括弧把它区块，就是这整个是一个函式的区块啊、哦，用一个左边的大括弧搭配一个右边的大括弧，把这括弧起来，里面就是它函式的内容啊。哦所以概念就是这样子了哈，所以其实我们在写组成式，其实本身它就是一个函式啊。那这边在谈是说，真正我们在写一个程式问题，其实我们现在写的都是所谓叫 toy size 啊，就是玩具尺度的啊，都是像一个小玩具一样，所以大概只有你们写的程式大概不会超过30行吧？有没有超过？还是有超过？或者也许最多四五十行啊？那真正的是所谓的 real world problem， 你写电脑程式大概可能都是好几百行啊，好几千行啊，这么大的一个程式哈、啊。那程式居然很大的情况之下，程式越大越容易出错，对不对？这个很容易理解嘛。你们写一个小小程式就可能出错很多啦，对不对？更何况写几千行的程式。所以通常为了要避免这些问题哈、啊，我们就把它做所谓的模组化啊，就模组化的概念。那模组化的概念就是把一个大程式先把它分割成好几个小部分、哦、然后针对那几个小部分先去处理完之后，然后再把它结合在一起来完成一个程式的目的、啊哦、那这种叫概念叫做 divide and conquer、哦、这个有听过吧、哦、叫做中文把它翻成分制法，我不晓得为什么翻成这样，这个 divide and conquer 有听过对不对？就是把一个问题先把它，就把敌人先切割成小敌人，然后再一个一个去把它克服它，这样比较好容易去处理嘛，啊、哦，叫 divide and conquer。那 divide and conquer 就是我们大问题把它切成小问题，然后小问题你把它处理完之后，最后把它兜回来，就完成一个大问题的做法啊、哦。那这个整个在写程式里面大概蛮常用的，就是也是用这种技巧啊、哦，这种技巧 divide and conquer。那我们的模组呢，就叫做function、啊、我们可以把它叫函式、啊、不
或者函数啊，函数其实也可以了，但是大概我们函式。那函式基本上我们会介绍两类哈，两种类型的函式，一个是我们自己写的啊，你自己写的，因为自己写最有弹性嘛啊，因为虽然有一些所谓的标准的函式库啊，所谓的标准函式库，但是标准函式库里面的东西，它大概就是固定那些。那如果你有特殊的需求要做一些功能的时候，你可能标准函式库没办法提供这些功能，你就一定要得自己写哈。所以大概会分两类，一个就是你们自己写的哈，所谓的程式设计师自己写的哈，一个新的函式，不然的话就是一些标准函式库哈。那所谓的函式库呢，它是个库的概念，就是什么像车库一样嘛啊，所以是一个 library， 我们把它翻成其实中文英文叫 library 啊。那 library 是什么？图书馆，对不对？图书馆里面有没有很多书，对不对？那这个书就是功能了啊，所以它这种就叫 library 啊，叫函式库啊 ，standard library。那当然除了 standard library 之外，我们之后也会看到一些其他不同类型的函式库啊，就是人家已经发展好的。所以我们一开始不是都要 include 有没有 ？include。include 什么 ？include 一个 std.io.h， 对不对？那个点 h 都是所谓的 library 的一个概念哈。那这个就是标准函式库了哈。那我们大概就会讨论这些了。那函式库怎么用啊？其实我们之前已经稍微可能有用过一些了哈。它基本上是经由这个所谓的呼叫函式哈。来所谓的中文把它翻成叫调用啊，或叫启动哈 ，invoke 来启动它，就是我们去呼叫这个函式啊，去呼叫它，你要去叫它，它才会过来嘛，你不叫它，它当然不理你啊，对不对？所以你要去叫它，你等于要去跟它说我要用你了，然后我要去叫你了，然后你才会过来帮我啊做这件工作，所以要经过所谓的 function call 啊，函式的呼叫才能够 invoke 到这个函式哈。啊那函式除了你要去呼叫它之外呢，当然就是要去呼叫它的名称了啊。它任何的函式都有名称啊，就像我们刚刚说最简单的 main 就是它的主程式的名称，主程式这个函式它其实就是一个 main 嘛哈。它一个名称之外，那它还会有一个所谓的要提供的一个资讯哈，就是你要去使用这个函式，通常还要搭配一些叫引述哈。那引述就是在像 main， 我们说过 main 因为它是主程式，所以它没有任何的引述哈，没有任何的资讯需要传递给谁，所以它是 void， 是空的。但是如果你需要用到其他的函式的过程里面呢，需要用到这些函式里面的资讯啊，那这时候就需要用到这个所谓的引述的概念哈，透过引述的东西去传递给这个函式哈，传递给函式，然后才能够去把这个引数里面的数值传递到函数里面，让它去做一些运算啊。所以这个引数呢，英文叫 argument 啊，这个我们应该有谈过哈、啊。那这种概念呢，有点像是这课本比喻的了哈、啊，就是一个什么类似管理阶层啊，是一个 hierarchy 阶层的概念。老板呢，老板可能就是主程式了啊，主程式。那这个老板呢，可能叫做 calling function 或叫 caller 啊。他是呼叫函式者，或者叫呼叫函式或者呼叫者哈、啊。他去要求某个员工，那这个员工就是受呼叫的函式，叫做 call function 啊，那去执行工作，然后工作完成后要回报啊，要回报。所以类似有一个有一个上下的阶层的概念啊，所以有点像是说啊，老板那呼叫工作 worker one two three 有三个工作者啊，他下面有三个员工去呼叫他。那呼叫他去做这些事情，做完之后呢，他要把事情做完之后要回报，所以他这边是双箭头啊，他不是one way而已啦，通常一定要有来有回嘛，对不对？你呼叫他叫他去做事情，难道你不希望他回报吗？对不对？所以你当然要希望他回报啊，所以回报完就要把结果回报给 boss 啊，类似这样。那当然如果你下面还有更需要，还有其他的，就是说假设这个 worker one 他下面还有更多工作要做的话，他也许可以再找其他的朋友啊，其他的这个伙伴来帮忙啊，所以他就去呼叫 worker four 跟 five， 所以他会是一层一层这样子，但是 eventually 最后这些都会再回到什么，回到最上面这个地方啊，因为最上面这个呼叫他，虽然这个 boss 没有直接呼叫 worker four 跟 five，
啊，他没有直接呼叫这两个，但是他借由这个呼叫 Worker One， 他也来使用到 Worker Four 跟 Five 的什么他的工作的能力啊，所以他这样子是一个类似阶层式的概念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做韩式的这个管理的概念，其实大概就是这样啊，就是一层一层的去呼叫他啊，然后一层一层的拉回来。那这个待会我们会谈到，它就是有一种叫做会产生一种叫做叫做 framework 的概念哈，就是那个它的那个记忆体的 framework 的概念啊，看到再谈。好，我们先来看一个比较简单的叫数学函数。数学函数我们之前有没有写过？有没有用过？我们用过哪一个函数？哦，本利和，对不对？那个是用一个叫做叫什么 POW 对不对、哦、Power 的函数。那 Power 的函数你要用它之前，我们有没有说特别还要再加一个 include 什么、哦、要 include 一个 mass 点 h 对不对概念就是这样子哈。所以数学函数哈，数学函数大概这个函数库哈，它这个 mass 点 h 这个函数库里面它有一些常用的一些数学运算啊、哦，那这些数学运算它不是在内建的 standard IO 里面啊，所以必须要 include 要用 mass.h 这个函数库来把它放进来啊。那函数里面的调用就是我们要去启用它啊，启用它去呼叫它的时候呢，你当然要先写它的名称嘛啊，函数的名称要先写，然后呢刮弧左刮弧，然后再接上 argument， 然后再接上一个右刮弧，所以大概就是跟我们组成式 main 的写法是一样，对不对？啊，函数名称左括弧引数再加上右括弧。那接下来我们有一些这个表啊，这个图哈、啊，基本上就是一个数学函数库哈、啊。那这里面的引数 x 跟 y 都是 double 形态哈、啊，都是 double 形态。但是在这个表啊。哦，这个表里面就是在 mass.h 里面这个数学函数库里面常用到的数学函数啊、哦。那里面的这些引数 x 跟 y 都是所谓的 double 的啊、哦，都是 double 的一个形态哈、哦。那我们上次用过什么？就是上次用过 power 对不对啊、哦？就是 s 的 y 次方啊、哦、，s 的 y 次方。那这里面还有很多啦啊、哦，很多像 square root 啊、哦、，sqrt square root 这个是平方根嘛哈。哦，那这个是 exponential， 你们现在应该学过了吧？哈，在微积分里面有没有学过 exponential？ 一，有了哈 ，exponential， 好 ，exponential x 啊 ，exponential x，exponential 的 s 的微分是多少？啊，一啊 ，exponential s 微分 dx。b exponential x 是吧？啊，没有变嘛，是不是？哦，那这些都是，那是 symbolic 符号的啊、哦。你学微分是 symbolic 的处理啊、哦。那以后我们会 exponential x 它其实可以变成是一个级数的展开哈、哦。那它可以变成是一个幂级数的展开，所以这个 anyway 这是数学了哈、哦。那 log， 那这个 log 其实是 natural log 哈、哦、，natural log 你们应该有看过吧？它的写成的符号叫什么？写成 ln 对不对？啊、哦，那你们怎么念 ？ln， 你们就叫 ln 啊？是吗？你刚刚好像有谁在讲？我马来西亚是念 long， 叫 long 是吧？中国那边好像念 natural log， 那都可以啊 ，natural log 或者 long 或者是 ln。反正大家知道就好了、哦、那这个 log 不是 log 10、哦、log 10是这个 log、哦、log 10这个才是 log 10、哦、它的 base 才是10、哦、那这个 log 是 natural log、哦、自然对数，那这个是绝对值、哦、绝对值 FABS， 那这个 seal 这个是 ceiling、哦、这个叫屋顶、哦、ceiling 的函数就是说像你看 9.2 的话会变成10，它就是无条件进位就对了，它把它拉到屋顶上面去，啊，这个叫 ceiling。那 floor 呢，就是把它拉到最下面，所以是 9.2 就变9，啊，类似这样。这个是也是两个比较特别的数学函数 ，power 次方。那 f mode 就是余数了啊。但是我们之前不是已经有一个 mode 吗？
这次有一个 mod， 刚才不是就看过吗？是用什么？用 percent 嘛，对不对？用 percent， 那两个是什么？那两个是整数，对不对？好，那你现在如果要用实数的啊，用实数的这个浮点运算的话，你可以利用这个 f mod 啊，去算出实数的它的余数哈。那另外 sin、cosine 还有 tangent 啊，那不过要注意的 ，sin、cosine、tangent 这个 x 哈，这个里面的 x 不是度数哦，啊，这个 x 是什么？是进度量啊，是进度量，知道吗？进度量是什么？进度量是什么？RAC 啊 ，RAE 啊 ，RAD 吧 ，RAD 啊，哈哈，那是什么意思？知道吗？进度量怎么算？进度量就是把它换成二拍的嘛，对不对？啊，好啦，所以这个自己要注意哈。好，这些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些数学函式库里面的函式啦齁。那像 SQRT 啊 ,SQRT 它直接就是900, 啊，如果你直接把900放进去算出900的 square root。那这个 square 它这个函式呢本身它就会回传一个值哦。所以要记住函式它可以回传值，所以即便像我们的组成式齁，我们待会会看到我们的组成式前面都有一个型别，有没有？那个型别就是代表这个函式它回传回来的值的形态是整数啊。那 SQRT 当然我们说过，它本身它的引数，它本身的这个函式的型别就是一个是一个 double， 是一个这个倍精度的啊，倍精度的形态，所以它回传出来的值就是一个倍精度的结果，算出来的结果就是一个倍精度的结果。所以你前面的这个对应的这个什么转换值是什么？是用 f 啊，是用 percent f 啊。那点二，我们这个说过了嘛，对不对？点二代表什么？小数点哈。OK， 那 square 本身它的引数也是 double 哈，那回传的资料也是 double， 就是说它本身的这个函数这个型别呢是一个 double 的型别哈 ，double 的函数型别，所以它会传回来的值也是一个 double 的型值。那因为 double 跟 float 都是用 percent f 了哈。那引数的部分呢，当然它可以在这里面去做应。它这个结果呢，你可以它把它做一些运算哈，所以它可以是一个常数哈，像这个900就是900.0就是一个常数，对不对？那我可以利用一个变数哈，利用一个变数，假设随便哈 C1 啊，就这样子去算它也可以，或者是一个运算式也可以哈。所以你要在里面做把这个引数的部分做一些运算啊，像这边说 C1 加 D 乘以 F， 可不可以？可以啊，哈，就反正它就最后会算出一个结果，这个结果就是代表一个单一的数值，这个数值就会是它的这个 square root 的引数啊，就是这样子。所以像这样子的话，什么13 C1 是13 D 是 3.0 F 4.0，就把它带进去算一算，算出来的结果是多少？13 加上12，对不对？13 加12瓦最25，所以就 square root 25，对不对？所以得到结果就是5了啊。好，所以大概是这样。所以这个就是数学函式的用法，就这么简单哈，这个算是比较简单的用法。OK， 那接下来我们要自己写哈，自己写。那自己写的话，当然就要稍微注意一下很多规矩哈，因为你用人家写好的，就是很方便嘛，对不对？你就直接把这个 library 把它 include 进来，然后就去使用它，你在你所需要的地方去使用它就好了。你都不需要去担心怎么去写，那现在你开始要自己写，你要自己写，你就要非常的小心啊，要非常的要注意怎么去写它哈，怎么去写它。好，那写它的这里面呢，就是会比较麻烦一点，就是会牵涉到一些以后会牵涉到一些记忆体的问题哈。好，我们这边先谈一下哈。这边我们在函式宣告里面啊，就是说在它有一些定义啊，那这个定义里面叫它有所谓的变数啊，就是说像我们组成式不是要你这个组成式在写完之后不是都要一开始直接接的是什么？
组成是写完 INT may void 的之后，接下来做什么动作？接下来最常用的是什么？宣告什么？宣告变数嘛，对不对？变数一定要先宣告。那变数一宣告的话，就代表这个变数就开始会在这个主程式里面会被它使用啊。那同样的，我们在写函数的时候也是需要有一个变数啊。通常啊，你其实函数里面没有变数也是也可以的啊，但是说大部分的情况之下，我们的函数在宣告的过程中间也需要使用到变数，对不对？所以你在函数开始定义它的这个过程中间，接下来通常也会有宣告一些变数。那这些变数呢，我们把它叫区域变数啊。区域变数这个名词啊，待会我们还会谈到一种叫做全域的变数啊。有没有概念？这个什么叫区域？什么叫全域？区域英文把它叫做英文是 local 嘛。那全域叫做 global 啊，叫 global。local 跟 global 有什么差别？范围 ，Yeah， 范围。所以 local 只是在我们这个所谓的所管辖的这个所谓的区域的范围里面，大家知道这件事情，这个叫 local， 对不对？那 global 呢 ？global 是什么 ？global 是全球都知道嘛，是不是？那随便举一个简单例子啊，假设像随便讲，反正我也不是很清楚，就是假设像吴宗宪就是台湾这个区域大家知道的一个演艺人员嘛，对不对？他就是 local star， 对不对？那 global star 呢，可能是什么？类似你们很熟的，随便举一个 global star， 像什么？Michael Jackson， Michael Jackson 就是一个 global star， 对不对？那这个全世界人都知道嘛，所以不管台湾啊、中国啦、日本、韩国啊、马来西亚、印尼啊、什么阿根廷，全世界人都知道的东西，这个叫做 global， 这样知道吧？所以变数也是一样啊，有的变数它就只有在这个它所定义的那个函数，它才知道这个名称，这个叫 local 的变数。那如果在这个程式里面它有好几个函数，那我要让它这些函数都知道这些变数，那它就是一个 global 的变数所以它会有记忆体上面的位置的差别所以区域变数就是只有定义它的函数才知道这个变数存在，这个叫 local 那所以函数里面所定义的都是属于 local 的变数都属于 local 变数那函数还有一个所谓的叫做 parameter 参数，这个参数就跟我们之前谈的引数其实就是我觉得就是两个几乎应该是一样的东西的那这个参数 parameter 跟我们所谓的 argument 引数它其实就是一样的东西在我来看应该是这样。那这个参数要干嘛？这个参数要提供函数之间所谓的交换资讯的管道比如说我们刚才说这个好了，这个 power 这个 x 跟 y， 这个 x 跟 y 就是引数或者叫做参数啦，懂不懂？那这个 x 跟 y 在干嘛？这是 x 跟 y 的功能在干嘛？ power 里面的 x 跟 y 的功能在干什么？在传资讯给他，叫他怎么去算嘛，他要算 x 的 y 次方嘛，对不对？所以 x y 就是里面的参数，这里面的参数或者是引数，就是来负责传递资讯给这个函数，让函数按照它所传递的资讯去做一些计算的功能，懂不懂？所以这个参数或叫引数呢，其实就是要提供交换资讯交换资讯就是把资讯传进去传进去。它甚至还可以传出来那传出来的部分以后我们再看它可以做资讯交换的一个管道所以参数它是一个做这样的一个功能那函数的参数基本上也是区域变数它也是一个区域变数就是说它在里面设计的时候，它是只有这个函数才知道它有这个东西所以它是一个区域变数。
那另外在使用函数的动机，其实跟刚才就讲过了哈 ，divide conquer， 这是一个就是把大问题变成小问题啊，然后去处理它。那接下来还有两个功能，就是所谓的 reusability 啊，可以重复使用啊，重复使用，就是你这个 code 如果常在别的地方也会被使用的话，那你这个程式写好，你下次别的人要用就直接拿来用就好了啊。那这个所以就是重复使用性很高，然后避免啊 repeating code， 避免重复再浪费时间了啊。所以大概概念都是这样子啊。好，那函数的定义呢？之前我们看过哈，像 ，May 就是我们的主要的一个程式，对不对？它其实就是一个函数的啊，它是主要的函数。所以任何的程式都一定要有一个 May 的函数啊。那这个 May 的函数就是一个主程式的概念，它负责呼叫标准函数库来完成整个程式的工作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个我们自己写的一个自己写的叫 Square 啊 ，Square。那 Square 在这个函数，这个也是一个看名词就知道哈，是一个算平方的函数哈。那这个数学函数库里面应该没有哈，所以我们自己写一个 square 很简单的。我们来看它怎么写。好，看一下这个程式。啊，花时间看一下这个程式。这程式很简单啊。没有几行，好了，这边其实比较特别的是哈，在 include 跟 int main void 之间，它又加了一个这个东西哈，加了一个这个东西啊。那你看它组成式其实很简单了哈，组成式其实就是一个 for 的回圈而已哈。然后呢，这个 for 的回圈里面，它去 printf 一个东西，那这 printf 一个什么呢？一个 sqlare 这个函数哈 ，square 这个 function。那这个 SQLARE 括弧 X， 这个 S 本身就是 for 的计数器啊，本身是 for 的计数器。那 SQLARE 是什么东西呢？那前面它这边已经跟告诉你，它基本上是一个函数了哈、啊，它是一个 INT 啊，整数的函数啊，整数的函数。那我们怎么去定义它的函数呢？这接下来这一行啊，这几行其实就是在定义它的函数哈、啊，所以它是一个 INT 的 square， 然后呢括弧啊 INTY， 这是引数啊，要把它宣告。那它这里面其实就组成这个函数里面的主要的部分其实只有一行哈，就是 return y 乘以 y， 就这样而已，就结束了哈。所以这个基本上就是我把 y 传进来，这个 y 是它的引数，那这边的 y 跟这边的 x 其实就是什么，就是一样的意思哈，就是我在这边叫 x， 但是传进来这个 x 会被什么，被 y 这个变数所接收，然后我去算这个 y 乘以 y 结果，去把它 return 就是把它传回去啊。return 在这个函数里面最常用的就是它会把它函数的计算结果呢，会把它传回去。传回去的结果就是变成 SQLARE 这个函数它本身的这个啊，这个函数名称它所代表的值就是 y 乘以 y 啊，所以算出来就是平方向。然后这个回圈做完之后，就是最后多一行结束啊。啊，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使用，但是比较特别的是哈、啊，它在这边要多一个这个东西哈。啊要多一个宣告，但是我们要宣告这个函数在一开始的 include 后面啊，要宣告一个这个函数。那这个有一个名词叫做函数的这个 prototype， 它的一个原型啊，要在这边先把它宣告完了之后，然后你的主程式才能够用它。然后呢，你的还要在程式的某一个部分要去定义这个函数到底是长什么样啊，所以大概就分成这几个部分啊，自己写函数的话，就要注意这几个部分啊。详细部分我们待会下课完之后继续上课啊，下课。